Welcome to Wonderland, we've got it all. Potions and pastries that make you grow tall. Forests and cottages, castles and carts that can talk. 今天和王老师、刘老师分别了，然后他们去继续写生，我们开始我们的青甘大环线之旅。昨天我们在曲坛寺看到了彩虹，而且是双彩虹，说明我们这一路上都会很顺利。我觉得和我爸妈分别了的感觉开始了两个人的流浪之旅，每天去不同的陌生的旅店睡觉，然后白天回到熟悉的路上，然后这路上才是我们永远的家。青海湖边独栋临崖别墅啊，南北通透，层高有半人多高，通风，然后给人风景美好秀丽，让人看了都有点喘。唉，我们的临崖别墅又换了新的地址，看一下，这里不仅风景秀丽，而且我们的门口还有一条弯弯的小河，简直就像渝中半岛前面的长江一样。So leave the tide, knock it all.我们在来的路上，魏了还突发奇想，他说古人第一次看到青海湖的时候会不会觉得这就是个海呀、啊、因为当时从我们那角度看过去真的一望无际，看不到对岸，然后来到这儿之后才发现其实是可以看到对岸的。然后我就说其实古人是也是离得远的时候看见以为是海，赶紧着急忙慌的起了个名字叫青海，走近了才发现是个湖，于是只好给它改名叫青海湖。这个就差点比早上喝的葡萄糖更齁了。为了形容这个蜜的滋味，形容了一个甜如蜜，真的是听君一席话胜似一席话，有点太齁了。Better than others. 哇，这个马好帅啊！哇，哈喇子流下来了。王安石在《游褒禅山记》里面说：“夫夷以近则智者众，嫌以远则智者寡。且夫世间宏伟瑰怪之观，常在于嫌远，就是越嫌远的地方，风景越秀丽，去的人越少。”就是越显得远的越你这挺有文化呀，翻译大白话翻译的挺厉害呀。昨天我们说滕王阁序里面的物华天宝人杰地灵，为了给翻译成了就是说我们这儿挺好，特别好，特别好。我面前这个风景太漂亮了吧，让我不怎么想拍游客照的人都特别想站在这里去拍张游客照。看，两个山间就是青海湖。哇！你看看最左边这个风车啊，别人辛辛苦苦把你运上来，你站这儿一转不转，你说你好意思吗？你看别人在那转的滴溜滴溜的，我上班摸鱼别人看不见，你上班摸鱼可是全国人民都看着呢啊！快点转起来，有啥话好好说嘛。哎，不要打架了。哎，真的是，你说低头不见抬头见的，你俩非得这样低头见是吧？哎呀，你说给我个面子嘛，是吧？这给人劝架你也不理我，我很没面子。现在是晚上8点，我们现在心情很矛盾，希望他多撑一会儿。我们不想开夜车，但是呢他能不能到旁边去。9点了还没正式黑天。昨天一路上撞死了太多蚊子了，然后我们车上车前玻璃都花了，
这车真是太干净了。在一个停车区停了一下，我主要是想看一下这些滩涂上长的东西究竟是些啥。哇、哦、像多肉一样哎。哦，这容易叶子很小。真香啊，大石头。来评测一下这个大石头。分量很够，让我觉得很够劲儿，不怕吃一吃就没了。让我看你这个眼镜怎么回事。哦，我戴两个。你拿上来点吧，那坡度太陡了。当我坐在这里吃海底捞的时候，你以为我的视角是这样的，其实我的视角是这样的。 We were floating for days, We were flying the wayThat doves do, and I loved you. We were sailing the sky, watch the clouds passing by. 哇，这样好好看啊！这个灯，这是我们今天晚上住在水上雅淡旁边，雅淡。雅淡了，说成雅淡旁边的房间是一个小帐篷。能在这么偏僻的地方住这种小帐篷还是出人意料，并且令人满意的。而且景区门口有一家德克士。走吧，走走走，去吃德克士。你小时候没有在村子里面住过？我们小时候村子基本上就是这种感觉，当然灯没有这么好看，对，没有这么整齐，色温没有这么统一，而且呢，有的灯还被，我用弹弓给打掉了。但是我特别，当时特别傻逼，就是学会了用弹弓打东西之后，就特别想找目标，找的第一个目标就是自己家门口的路灯，还不是别人家门口的路灯。这个人太会找地方了吧，感觉他往哪儿随便一坐，都非常好看。我觉得到大西北来旅行，除了一面欣赏风景，还得给自己加油打气，加油。 Welcome to Wonderland, we've got it all, potions and pastries that make you grow tall, forests and cottages, castles and carts that can talkWelcome to Wonderland, look where you're at, Maddest of Hatters, the Cheshire Cat, Magical cabins and lovely white rabbits with clocks. Dancing through a dream underneath the stars, Laughing till the morning comes.